我们慈泰庇护工厂是一个天主教会单位哈。那我们刚开始是一个修会团体办的哈。那因为这个修会团体它在经营一段时间之后呢，在民国差不多65年以后啊，它开始成立第一家那个就是声音障碍的这个服务中心啊，是全台北市第一家，是我们光人办的哈。那家叫做艺人启智中心哈。那后来陆续我们办之后，还有其他的团体开始办这种的身教机构哈，是那身心障碍机构这样子哈。那我们在庇护是属于光人社会服务基金会哈。那我们光人社服务基金会的前身是光人文教基金会那为什么会把为什么文教跟光人社服？是因为我们原先我们所有的社服单位都是在属于光人文教的体系之下那后来因为文教局刚刚被管辖那因为我们的庇护工厂或者一些日间委托照顾机构是属于内政部跟劳委会跟教育部的体系不大一样所以呢，教育部在民国94年要求说，在文教机会体制内的所有一些社福机构一定要全部挪出来不然跟教育部并在一起，因为他们也有他们没办法管辖所以在民国94年我们就从光人文教另外成立一个叫做光人社会服务基金会把我们目前的12家的那个社福机构呢，全部并到光人社服来所以我们光人社服在民国94年成立。但是我们那个慈泰庇护工厂是在民国的95年10月跟县政府签约然后经过差不多半年的那个整建规划我们在4月23号开始开始开幕营运这样子那到90年5月就完成立案好，下一张。那我们我们在庇护工厂的服务宗旨跟基金会是一样的我们当初就是我们这个所有的社服单位成立就是以这一句话做我们的宗旨就是弘扬基督的博爱精神照顾弱小的姐妹弟兄宗旨。那这句话的来源就是在那个圣经的一句话，耶稣讲的一句话，就是说你们为我兄弟中最小一个所做的你们就是为我做。那这个兄弟中最小一个指的是一些比较弱势的比较小需要受照顾的那我们是以这一句话来做的成立各种社服团体的一个宗旨这样子好，下一张。那目前我们专业人也是有9位包括我总共有9位所以我知道我们还有一位救辅组长一位刘组长另外我们还有5位救辅员，就是行政组有3位然后餐组有2位另外我们有技辅员，技辅员就是厨师就是我们技术厨师有2位目前总共有9位人员下一张。那我们现在目前的优秀员工员额总共有37位在餐组部分有18名在青年组方面有19名那我们收的话是不限账别你只要你有声音障碍手册都可以到我们庇护工厂来工作下一张。那目前我们的职种有2种一个是餐饮，一个是清洁服务组那我们餐组的现在工作内容就是中午的简餐制作就我们现在看到的中午简餐制作还有便当便当是比较早，便当我们是在早上差不多8点半开始之后到10点半到9点半到10点看量如果量大就9点半再开始打菜，如果量少就大概4点半就开始打。那最晚他一定要10点40到11点也一定要出门。一般来讲，客户要求4点半以前要把便当送到送他们的地点这样子那另外还有厨房其实就是在经过一天的一些工作之后呢，厨房就很油腻很脏所以他们下午会做一个大扫除这个大扫除把我们那个厨房弄得干净这样子我们4点钟要打扫那在清楚方面的话，清楚是在外面，他们主要是以外出的工作为主。那目前我们的工作的场地有住家也有学校，也有政府的机构那目前的话是以学校为主，学校的在我们的目前的那个固定的那服务的有占差不多8成我们8成的服务量都是在学校，都集中在学校部分。那除外是外出之外，我们会每天会留差不多3到4位学生
做场内的训练，就是说把我们这个现场啊，因为现场早上来一定要做一个清洁打扫，让客人坐的会感觉比较舒服。那下午是一样哈，下午那个餐饮出售的，他们也是要负责我们现场一个清洁打扫，比如说早上要一次哈，下午也要做一次哈，做一个场内训练哈。好了，下一张。那我们的服务内容哈，那就是第一个就是我们的服务目的要提供我们这些身障员工啊，他们的一个工作机会。那目前我们两个是什么？餐饮跟清洁哈。那除这两个之外的话，我们就是要用这样一种训练来提升他们的工作技能哈，他们的工作态度哈，还有他们的设计生活适应。这个设计生活适应就是说，他们户外做打扫呢，一定要跟当地的社区或需要做一个互动跟适应这是一种训练一种训练。那在服务对象方面，我们就是收18到60岁的你知道您有那个身障的手册我们不限障别都可以到我们这里来来就业。但是我们有些条件就是你一定要涉及到台北县那而且你要有基本的生活自理能力就是说你能上厕所啦、吃饭啦这个等等你都要自己要能够自理还有自行搭车因为我们这边不提供交通车，所以他一定要自己搭公车到我们这边来那另外最重要就是你一定要经过台北县职业评量中心的一个执笔是通过是属于义务性就业者才可以进来的，因为我们副工厂只收义务性的就业协议。那目前我们的制定有3种协议，一种叫做支持性就业那所谓支持性就是说他能力很强他可以直接到我们外面的职场，如果他一般外面的公司行号或者什么卖场超商等等去工作不用经过我们的不用经过我们的机构来训练他可以直接去外面工作，这属于自性就业。那另外一种就是比较差的就可能要到比较重度的中重度或极重度，他们要到养护机构或者教养院去，因为他比较重没办法工作，要到教就是受照顾受业的照顾那介于那个自性就业跟那个养护机构中间这一块就叫做 POT 员工就是说他能力不是很差，但是也不是很强，那通过我们的训练，他就可以到外面去工作所以这一块的话就可以适合到我们机构来，但是一定要经过职评中心的职评适合评定为经验就他才可以进来这样下一张。这重复了。重复了。那我们的业务内容就是我们除了工作之外另外我们像第一项提供义务性就业服务就是他让他来这里工作那第二项自性就业就是说，他在我们经过一段的训练之后呢，他的工作能力已经加强了、进步了，他就到外面去工作，那我们就帮他转接到那个有自性的就业服务的一些单位呢转递给他们，那请他们帮他安排到外面职场去工作那第三个个别服务计划就是说，当这些工作者进来之后呢，我会为他们量身打造一个叫做什么个别服务计划，是 ISP 就为他们依照他们的一些各方面的一些需求我们帮他做一个个别服务计划这样子，就希望能够利用这个计划在短期间让他们能够很快进步然后到外面的职场去工作在五权路上那在就业转型跟职业重建服务管理系统，就是说，因为我们属于劳委会劳委会执行局它有设定一套所谓管理系统，它要求我们每位老师呢会不定期的就是如果这些有发生什么样的状况或者什么情形需要说上网去稍微说明一下的话呢，那我们老师呢他就要上网去去这些协议的一些近况资料让那个资讯局的管理系统能够了解我们协议的一些情形这样子那接下来只是呢以休闲活动安排，就是说我们不但不是说每天工作，我们会帮他安排一些休闲的活动那这些活动的话，有像只是能说早操啦或者一些就是健走这样附近走。